台巴朗部落山区农地以剑笋农场为大宗，堪称是剑笋的故乡。不过山区的原始农路坡陡湿滑，搬运车无法进入，剑笋、藤心等农产全都仰赖人力背下山，而农运交通不便且又危险，农民陈情反映五年多却都没有下文，引发县议员林政府的关注。今天上午在乡代表郑金宝及农民的带领下现场会勘，并将协助铺设水泥路来改善。在农民以及乡代表郑金宝的带领下，县议员林政府、林宇芬以及公所相关人员徒步走在这一条农产道路上，踩在属于粘土质的地面，泥泞湿滑，大家小心翼翼的一路往上爬升。这是台巴朗部落山区原始的剑笋农路，就是不方便啊，就是怎么说，因为以前我们还没有盖这个公寮的时候，我们都要背六七十公斤的那个剑笋下去，都要那个啊，都弹像溜滑梯一样，慢慢一下雨就是滑，就是那个都泥土滑滑的这样。对，这一条不到150米的农路是周边农民唯一农产运输道路。农民表示，原始农路坡陡湿滑，农运车无法进入，包括了剑笋、藤心等农产品，全都得仰赖人力搬运下山。农运交通不方便，而且又危险。农民反映了五年多，却都没有下文。乡代表郑金宝协助向县议员陈情：农民就是需要安全的路嘛，所以原主这几年争取，跟一些民代表都争取不到，后来他知会我，那我找林政府议员处理这件产业道路。到场会勘也实际走一趟的县议员林政府表示，也将协助争取以铺设水泥路面来改善，建构一个安全的农运交通，可以结合我们的观光，让我们的乡亲也可以体会农民的辛苦啊。这次的一个会勘能够可以迅速的完成，让农民可以有安全又有经济效应的一个价值的道路上可以行走，让整个台巴朗的一个不管办什么活动都能够很顺顺利利的，能够平安顺遂的这样子。县勘讨论后初步决议铺设最长约150米左右的水泥路面，而至于改善工程经费，除了县议员林政府全力协助争取，乡公所则表示也将提报下半年度改善工程预算经费来规划执行，解决改善农民农产运输交通的困境。记者史玉兰光复采访报道。